注意看，美女外出务工回家的路上看到一辆卡车，这辆卡车的状况看起来有点糟糕，全车里里外外都是泥巴，估计是翻到沟里了。美女看到边上挂着出售的联系电话，于是她果断地拿起手机拨通了电话，让车主过来谈谈。电话刚放下，就过来一个抱着孩子的大娘，估计车主不在家吧。经过美女和大娘一番砍价，最终以1000大洋将其拿下。大娘拿到钱后也是高兴地离开了。随后，美女又叫来一辆拖拉机，把车拉回去准备清洗，然后修理和修复工作。只因美女种了几十亩地的稻谷，连一辆3轮车都没有，去买新的又太贵，于是她今天就买回这辆破烂不堪的卡车，准备好好修理和修复一番。话说这么破烂的卡车，她一个女人真的能修复好吗？美女原来曾是技校毕业的高材生，对她来说，这种卡车的修理她还是有信心的。万万没想到，经过美女一段时间的努力付出，不仅把它修理好了，还把不少地方翻新了。要不是看完整个过程，着实让人难以置信，一个女人竟然有这样的能力。话不多说，接下来让我们沉浸式观看美女是如何翻新修复眼前这辆废弃卡车的。看到最后才明白什么叫做巾帼不让须眉。到这里，由美女修理的一辆废弃卡车也算到收尾工作。既然帅气和美丽的你已经看到这，希望能动动你们发财的小手，点个免费的爱心支持一下。你们的支持就是工匠手艺人持续创作的动力，非常感谢。话说让你给美女手艺打分满分100，你能给几分？由于时间关系，暂时更新到这。想看到美女后续是如何修复这辆卡车的，点个关注，下期观看不迷路。